大家好，我是神农。今天想跟大家探讨的话题是什么呢？我今天想要跟大家探讨的话题是有没有食品有没有寒性跟热性，而我们身体一部分有没有寒性体质或热性体质？好，那以神农的专业跟知识各方面，答案是有的，而且是肯定的。好。一般我们讲，其实一般大家通知部分的话，都是食品部分。食品的话，它有分寒性食品跟热性产品。那你假如说你多吃的一些寒性食品的部分，或是多吃一些让你身体无法运转的部分，你的身体就会慢慢的转变成寒性体质。好，那怎么说？如何检视自己是寒性体质呢？其实道理很简单。现在其实是冬天到了，好，然后忽冷忽热。假如你是寒性体质的时候，你一定会比较容易全身僵硬，好，容易过敏，或是本身的话容易的小感冒啊，或是就是落枕啊，或是睡不好啊，或是怎样，这一切都是属于寒性体质的特征之一。那为什么寒性体质会让那么多人产生越来越多呢？一方面其实是因为你吃了太多的寒性食物，二方面是因为你遇到问题的时候，你只是把问题控制住，你并没有去解决你的问题点。那久而久之的说，其寒性的部分就会在你身体沉积了。那时间一久了之后，你觉得好像好了，其实它并没有好，它只是把沉积问题沉在身体里面，然后利用身体的肿、干、燥，或是其他的一个特征出现。所以因此部分的话，其实你遇到更冷的时候，然后从人体的温度从36.5度或是37度，然后一直降下来的时候，每降0.5度的时候，你就会非常非常不舒服。那如何去证明的说，那会不会说小孩子会不会有寒性体质？好，那以目前的时代，有很多的文明病，其实也是因为小朋友以前是阳体之身，现在其实都转变成寒性体质了。所以因此父母的话，在照顾现代的小孩子的时候，都照顾得非常非常辛苦，动不动的话送到风寒，动不动送去幼儿园，或是幼稚园或是幼儿园，然后就容易感冒，回来就传染给爸妈，然后整个家庭都感冒。好，这些都是肯定就是寒性体质的部分所造成的。神农并不是要你去买很多产品去吃，也不是要你拿钱来给我购买产品，主要目的是因为说让你们重视说自己是寒性体质还是热性体质。那寒性体质为什么对我们人体的话会有那么的不良影响呢？那是因为说当你寒性体质的时候，你的温度降低，然后温度降低的时候，你全身就紧绷。那以中医来讲的话，寒则凝，凝则僵，僵则硬，硬则病。那这个过程来讲的话，其实就是所谓的寒性体质，久而久之在身体里面就渐僵硬了。所以也可能是今天我看 FB 有个朋友是说，他结婚之前的话可能47公斤，现在的话结婚后生一个小孩、两个小孩，突然体重就变成80公斤。冬天到了，好，然后不小心就落枕了，然后跑去问医生，我到底怎么了？然后医生跟回答一句话：哦，你只是落枕而已啦。或许西医会跟你讲说只是落枕而已，但是以中医来讲，他就会跟你讲说你是一个标准的寒性体质的部分。那寒性体质是说你会产生很多容易产生一些问题出现，那也很容易爆发很多的一些突然的状况出现，然后就走了。那我新神农的话，其实在心里在想说，赚那么多钱有用吗？你身体已经变寒性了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那这个东西为什么都没有人有站出来跟大家讲这件事情的严重性呢？这也是神农一直百思不得其解的原因在。好，那
因此缘故部分来讲的话，神农只能第一个站出来跟大家讲这个严重性。好，有时候你会觉得说筋会非常非常硬，因为筋是管肌肉的，好，肌肉是管血液的或血管的。当你血液循环出问题的时候，通常是肌肉非常僵硬。肌肉非常僵硬的时候，通常就是筋非常硬。那筋为什么非常硬的话，其实就是寒凝者瘀，就是寒已经进入身体里面，过了一部分而去导致一个就是筋硬的问题。好，并不是你的骨出问题。很多人认为说都是骨头出问题的那些问题，其实都不是，其实全部都是筋出问题，跟穴道，因为寒它会入穴道，也会入筋。那久而久之的时候，只要你有比较突发一个状况，比如说比较暴怒、暴喜、暴失、暴忧等这些，你就很容易产生一个连续的一个问题出现。好，因此缘故部分的话，神农的话，只能说在这边录了这段影片，让有缘人去看到，去在意寒性体质的一个差异性。我们身体其实只要你保持全身放松、全身松软，然后固定的运动，然后让它血液循环好，然后固定饮食居住，其实要生病几率其实真的非常非常低，不管大人或小孩也是如此。好，因此缘故部分来讲，假如说你还有寒性体质或日性体质的相关问题，或是想要探讨专业的部分，也可以在 LINE 咨询我，或是说我们来探讨更深入的一些问题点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录影就到此结束。那谢谢大家，好，就先这样咯。